今天我们要吃早餐。这里是昨天做那个爱玉的教室哦。今天人比较多，所以我们早餐的位置在另外一个厅，但是还是一样吃这一家。你要吃什么？吃什么？爷爷没有吃这边。我那边有一个宝宝的。我在吃米线哦。去吃早餐。你的位置今天可以看风景。来，我也要去，在哪里拿呢？我不知道。不知道。要不要一碗？拜好一下。哇，你们在看海哦。今天的天气，妈嘞！这个。还有那玩玻璃伞。哦，我也想玩。哪里？那个橘色的那个。哦，真的耶，有一个人在飞行。还有人呢？啊，从上面，看，有没有在上面？还有冲浪的。哦，好，我们现在要去抓沙。有。你有帮我记好吗？你有帮我记好吗？当然有喽。好热哦，好热，好热。这是什么？宜兰五宝，虾米呀？有人在用这很烫，这个。又有人在用飞行伞哦。喂，哎呀，湿掉了。有鱼吗？啊！拐杖，不会烫的吧？姐姐啊，你怎么整个人掉进去了呀？快掉啊！来！嘴巴闭起来，啊！我也跳。嘴巴闭起来。有一个白色的大浪来了，撑得住吗？哦，你看，哇，都没有站起来。啊，来了，白白的。你在喝水吗？我没有喝到。哦，你没有喝到。因为我嘴巴不太想。搞笑。哇！他要把你往前推，对不对？啊，后退。坐这来，把嘴巴闭起来，闭一下，面翻进去。哦，啊，裤子湿了。哇，好多人一次回来哦！加油！哦，这个看起来会，眼睛这家擦眼睛，这个浅浅的眼睛。哦，这样子哦。你在制作什么？装沙。妈
们在那边找老师了。最空的。你在做什么？阿公捡到了。为什么捡一个木头回来？阿公那么喜欢木头。人家捡。你们挖什么？一个游泳池哦。对。你看。后面还有一个木头。那走了。等一下，妈妈抱姐姐。妹妹怎么又回去了？有啦，我还有比较轻的啦。啊，走喽。买个海鲜呐、哇，太热了吧！今天。今天也太热了吧？大家还要再来吗？呀。不要了。好，不要了。还要。哦，好。哇，船长市集。然后放什么？不是，是要吃的啦。我们放那个。啊？小猪。这个咖啡要吗？你好，哎，我们有小朋友的衣服，你有吃的？是这边。是啊。哦，吃什么？吉拿棒，好，谢谢。走。试试看，试试看。你先吃这个。哦。玉米cheese。所以哪一个最好看？都很好看，你嘴巴怎么没有擦？走，所以你们等一下直接逼问我跟妈妈去2楼拿了。章鱼哥，很棒，我们停在人行道上。啊，我来了。哇哦！饿了吧？好吃吗？太好吃了，因为你们有运动啊。跳多久？要。要把妈当汤匙吃饭了。好，吃饱一点哦，下次再来玩啊。现在比较。